刚才是谁说舒展筋骨啊，老头？你连给咱们暖身都不配，不是还有杀手锏吗？怎么不拿出来用呢？我看还留一手啥的，这是你拖延时辰的权宜之计吧？唉，飞游，这家伙似乎……他体内的剧毒和尸毒早已因体力耗尽而压制不住了。咱们只要在这边等着，老头只会失去神智，看见幻象，最后成为尸人。到时再用上夜幕给的摄魂熏香，不管老头再怎么顽强，也要为民工所用。真想看看那群小鬼受这老头袭击的神情，想想都觉得兴奋啊。老头不必再挣扎了，任谁都没办法抵挡夜幕所致之毒，何不放弃挣扎，任由尸毒操控，让你成为尸人，咱们也不必杀了你。不过我可能会操死你去杀别人了。嘿嘿嘿，真想看看那群小鬼懊悔的神情。唯独这件事是万万不可发生的，但没想到尸毒在体内奔窜，竟是这般痛苦。小乙何老弟，莫非这便是你们当时的感受？心里万般不愿受尸毒受控，却又莫可奈何。何老弟，老夫不会怪罪你将尸毒传于老夫。老夫唯一的遗憾，便是没法把你从这痛苦脱离出来。在这万念俱灰的境地之下，这时的唐三藏不由得想起师父的身影。没想到竟会在这时想起师父，老夫的年岁都可以当祖师爷了，真是难堪。但是师父，徒儿已经没法可施了。师父啊，要是你，你会怎么做呢？此时唐三藏回想起师父曾说的话。吴天，你瞧，这大海看似平静，却有着龙腾百冲的力量。于为师看，人啊，不必有如山一般高的成就，只要如大海一般能容纳、理解他人的胸怀，这便足够了。在武道的追求也是如此。在武道上的追求也是如此吗？师父啊，你这句话可是让徒儿琢磨了一辈子啊。但是现在徒儿似乎懂了，懂得师父你说的那句话了。大海能容纳百川，不论他们是善或恶，那么或许徒儿当真不必再坚持下去了。只见唐三藏放缓真气运行，更不再以心法抵抗体内的尸毒。没有心法抗衡的尸毒，唐三藏经脉间的流动越趋剧烈，眼看便要毁其脏腑，但唐三藏却是平心定气，运使修炼数十年方成的浑厚真气与尸毒相互合流。真气与尸毒看似彼此相抗，死者却是融汇，二者的脉动在唐三藏体内渐趋一致。唐三藏身躯的疼痛已逐渐消失，随之而来的竟是有旭日初升般的豁然之感。飞友，你瞧那老头！少废话，我瞧见了，他的身躯已经开始尸化，却仍有保有自身内息。这究竟是？你过去，趁现在杀了他。我就不信这老家伙你折腾多久。看来不是尸化的老夫要为你们所用，而是你们的尸化之能要为老夫所用啊。
怎么可能？师傅怎么这么容易就……不管怎么办到，只要师傅扣上全身，你的躯体便无法再恢复。再加上体内同时存在两股内息，常人的躯体不可能承受得住。这是所有武人都有的常识，当然不能同时运行两种真气，否则将损己肉身。这你难道不知道吗？但老夫可没说，自己还想继续活着呢。什么？非有啊！你虽然知道武人大概追求稳定内息，但你怕是不明白武者真正在追求的是什么吧？咱们武者练武练了大半辈子，所要追求的正是一个死得其所的机会。波澜壮阔的日子，平时无华的日子，和那群小鬼一起度过的日子，老夫都已经体验过了。而现在是时候体验如烟花一般华丽的死了。唐三藏将真气贯通手中铁桨，桨身应声脆裂，而那桨中竟有一柄锋利无边的银白长枪。哇，原来你都暗藏在桨身里面。伙伴，昨是许久未见，但也该说再见了。最后在那里看一眼天日，也要表我的歉意。哇靠，拿枪的人都很强哦，拿枪的角色都很强。那是铁桨里竟藏有一柄银枪，好家伙，原来这就是你的杀手锏。经过今日之战，老夫总算明白你们心中只有仇恨与杀戮，所以绝不能让你们染指武林。纵使老夫要重操杀人旧业，而老夫死在这里，也要将你们全部杀尽，一个不留。这就是老夫人为武林为徒儿留下的最后的礼物。哦，我要冲个唐三藏。抱歉，师父，对此生不杀的承诺，徒儿怕是要食言了。但对于杀业，徒儿有了新的见解。怒为杀人是为救人，是为给自己的徒子徒孙一个未来。那么，杀人又该当何罪？纵是有罪，那也是徒儿应当承担的业。你不会怪罪徒儿的吧，师父？那老头跟我有什么玄虚？你只有一个人，能跟他们比吗？众人上，杀了他！啊！哇，血量暴增，没有心法，百里风雷。白练甲，千锤百炼只是形容，实际需要工具不一样，难以量产。哦，这边的音乐第一次听到，加上潮信来，风波一夜舟。哦，招式都换是不是？哎，没有，招式没换。拜托啊，一定要把飞友给干掉。三掌无双开啊！是拉人招式变拉散哦，六格哎，七格。哦，直接招架，招架招起来。哦吼！手痒痒，看到唐师傅这战应该是必死无疑了。
徒儿成长杀业是为了不让悲剧再次发生，看见何老弟那是懊悔的神情，徒儿到现在都无法忘怀。徒儿还想要在何老弟恢复意识之后和他说他成为诗人伤了别人，那不是他的错。只可惜怕是再也没有机会。可恶，再上再上，他不可能定期撑下去，会杀了他。要暴气了吗？哦，抱歉了何老弟。招架哦，全部提升，哇，能又变多了。OK。哇、哦，这个范围技，哇，好用这招。OK， 原本就周身范围变成，哇，还连斩哦！我还直接附带晕眩，我的妈！第二次连斩，我们看错啊！他每一招带晕眩呢。第三次，Oh my god！ 无限行动哦！啊，第四次了，不好意思。天哪，这啊，被守护。我打了五次耶，是不是只要死人就会连击啊？打死一只就会连击，我猜是这样了，我猜的。是吗？看一下。OK， 都要斩杀对方，没错。OK， 所以只要死一个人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每一集都要杀死一个诗人。只剩内力。耗的有点多，哎，被断了。师父，徒儿杀那么多人，还害妻女因此落难，可你非但没责怪徒儿，还让徒儿回访下一个。虽然将徒儿的百里风雷封进铁甲，借此提醒徒儿切勿再造杀业，让徒儿难受了好一阵子，但也因此，徒儿成了摆渡人，结识许多怀抱侠客梦想的年轻小伙子。徒儿。从不后悔此行，只要他们能像最初那样欢快的过日子，那徒儿的事就……狐狸唐站长眼前模糊一片，你看不见敌人，眼前所见竟是小影阁子弟在阁中的模样。师父，徒儿我其实还不想死啊。
唐三藏，唐三藏。我还要报仇，还要再吃很多，我不能，我才不要死在这里。哇！唐三藏力仗至此，早已力竭不支。可一抬头，看见飞友竟是面露惧色，似乎便要奔离此地。但见地上满是死去之人，各派武人的尸身，诗人的尸身，上甘愿的尸身，每个人都为自己的信念奋战至死，但飞友竟想逃逸而去，唐三藏心里顿时燃起一股怒意。飞友，你个临阵脱逃的胆小鬼，有胆就留下，与老夫决一生死。你放着同伙死去，临阵脱逃的你，又有什么颜面能苟活于世？你我。我没有必要，没有必要为保护洛长，最后落得像你这么下场。你可知道，咱们经历多少苦难，承受多少痛苦的心，才能拥有这股力量？这股力量是用来复仇，不是用来保护别人。况且，要是没有侠隐阁的人多管闲事，去杀那国官，我也不会遭受复仇，流落至此。你一个侠客，毁掉多少无力之人的命运，却又有什么资格评断我的做法是对还是错？飞友说罢，唐三藏却毫无反应，只是伫立原地不停喘气，似是一道风中蟾蜍，再无余力。飞友。这老头似乎就要死了。是吗？这只飞友心想，竟然已毫无气力，那为何他还站着？为何还不放下手中的银枪？飞友从没想过自己会遇上这帮可怖的对手，能将石化之能为己所用，各一人血战至此。唐三藏虽已不能再动，但此刻的他却是巨人，给予飞友莫大的压迫，让飞友只想离开此地。飞友，莫非你就是当年那起朱家长安的幸存者？你怎么会？老夫果然没有认错，你腰间的铁牌便是朱家的门徽了吧？没想到已经带着他20余年，其杀了欺压朱家的狗官的侠隐阁之人，也就是你的仇人，他正是老夫的弟子。当他知道后来朱家遭到那狗官之子复仇，导致全家上下统统死绝之后，后悔不已，他最后杀了狗官之子，再走上寻死一途，自我了断。飞友，你的仇人都已经死了，如果你能放下仇恨，现在还有回头的机会。你住口！复仇便是我活着的意义，我要杀的不只有他，还有你们这些自诩为侠的家伙。你以为这么讲就能化解我们心里的恨？就是你们的自以为是，就是我恨你们的理由。你们几个杀了他，听我阿林招人追杀，
我回去看看状况。没错，怎么可能这么容易？现在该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废物说杀了他，那我有点怕他，谁知道他是真的无力还是？就这么放着，他会流血致死吧？或是因为那些冲突，经脉尽到而死？那怎么别理他，就让他想一个小子杀光他们。哈哈，既然决定，那我就走吧。你们，唐团长听见那四人正在谋划阴险之计，自己虽然想上前阻止，无奈却已毫无动弹之力。我不能。这时，唐团长已逐渐听不见身旁的杂声，却有一道熟悉的声音传来耳边。就算已没了气力，也要提起最后一口气动起来。这不是你不断教我的吗？这种时候就让自己好过，那可说不过过去啊。你是小影？不过呢，你已经足够努力，我作为你的徒儿着实甚感欣慰。但是那些师弟妹还得仰赖你，你再这么休息下去，怕是要前功尽弃了。难道在死之前你还想后悔？小影啊，你会后悔吗？哈哈，我若是会后悔，就不会习武了。这就是咱们人下要走的路，不是吗？人下吗？更何况你都已经走了这么远，何不再努力一些，把这条路好好走完呢？还有你这小鬼小马，都不知道到底是谁才是师父，谁又是徒儿了。过奖，我也认自己很适合当师父呢。那么走吗？唐三藏闻言只是淡淡一笑，就紧握手中银枪百里风雷，提起他的最后一口气。好，这样决定，那我们这就开始追。这怎么会？好冷！这时，在场的所有诗人都感到一股彻骨之寒，就连遍地的火焰也要被这股寒冷浇熄。随之而来的是一股莫大的汹涌的杀气，宛如怒海浪涛一般，一波一波袭来。所有诗人颤抖身躯，不由得转过身，却看那杀气的源头。那源头正是唐三藏。你们说复仇，就是明公存在的意义。老夫的确没有资格评断你们的过去，但你们也没有资格任意取走老夫任一个弟子的将来。帝官五千帆，上官燕一人平，若没有你们的无情恶意夺命，他们仍然活着，他们仍有机会活着完成他们的心愿。而现在我所能做的，就是让你们再也不能夺去我能活着弟子的性命，一个也不能。通通去死吧，那些诗人。
还有敌人吗？没了。我已给过你们回头的机会，是你们放弃了。既然你们选择仇恨与杀戮，那么这般书般的杀业，就由老夫一人承担吧。而这也是人下之道的终点。回顾这几年的日子，确实像是做了一场梦，习惯不必醒来的梦。抱歉了，小楚啊，老夫可要先走一步了，往后的下一个就拜托你了，师父。得了这一生，过得可是风生水起。收了几个值得夸耀的徒儿，还有一个酒鬼，倒是在于师父你说说这几个小鬼的故事吧。他们可是个个都许下了不得了的心愿啊。不过心愿嘛，已是这般节骨眼的，又何必去想这些呢？但如果真的能有这么一个心愿的话，那或许就是但愿侠影阁的所有师徒往后皆能放下成见，互相理解，齐心度过未来的一切难关。是啊，请师父再等徒儿一会，徒儿还想再去看一眼大海啊。对不起，我内线发达。这是张狂进来这么惨烈，满地的尸身，究竟是发生？这是燕儿，还有这个是你认得？你不说我也能猜到。上官燕的尸身尚有余温，这伤恐怕就是飞游造成，但此地没有他的尸首，我不会让他活着。师兄，可恶！那遗像造成的伤，竟然没有办法复原。老头，我不会原谅他的。以为三言两语就能化消仇恨，太天真了。反正他横竖难逃一死。就不知他是遭私人袭击而死，还是受内袭相冲之苦而死呢？真想亲眼瞧瞧啊！想瞧？你没这个机会。你又是何人？一个你不需要知道名姓之人，你只要知道你会把命交到我手上，就足够了。咦，我们是下一个人。可恶，方才那阵的伤势还没有恢复。哼，
你还可恶，我现在没有救伤，你绝不会这么轻易。但你有救伤，而我也不介意乘人之危。你滥杀无辜，草菅人命，正该趁早把你从这世上抹除，断绝任何让你再次为恶的可能。不论用的是何种手段。你就在地狱的业火中忏悔自己的罪言吧。想不到我连你也救不回吗，师兄？原来唐三长是段霄烈的师兄。段霄烈紧握双拳，目光如炙，怒目瞪视着早已无力再起的飞勇。此刻的段霄烈虽已手刃恶徒，但心中的懊悔却不减反增。若能再早些到来，或许就能避免这最糟的情况。而飞勇承受了段霄烈的制裁，并不久矣。然而这时他却不知何故想起唐三长对他说的话，如果能放下仇恨，现在还有回头的机会。总算赶回来了。趁其他人照料伤患的期间，我们赶紧进村看看是否还有需要救治的人，还有看看唐师傅的状况。天宁儿、坤儿，你们来了。是楚阁主，我们无妨，不必再说，你们已经尽力了。为师到此之后所见的与你们并不不同，这个遍地的尸首就只剩这柄银枪了。尸体不见了，尸体不见了。这银枪莫非是唐师傅？这把长枪是唐师傅年少时惯用的兵器，他曾对为师说，这柄枪他从不离身，如果他将此枪离有他处，那便表示。是吗？师鲁三人看着遍地的尸首，触目惊心，不由得想象方才战况的惨烈。我对唐三长不愿驻留此地的缘由，在他们心里也已有答案。师兄，你为下一个的奉献，师弟敏感于心，接下来便由我们守护下一个，请师兄安心下山吧。究竟何谓行侠，又何谓侠道？如果不论
做何选择，都可能有所牺牲。那么又是否真能担负自己的言行与抉择，或将左右他的命运甚至生死的那般重担？也许现在的自己还没有答案，但唐师傅的身影早已深刻地烙印在心中，宛如一道火烧的痕迹，再也挥之不去。谢谢何洛。第二年死了好多人哦，死了好多人哦！天哪！我蛮喜欢第二年的剧情，可是我觉得好难过、哦，我觉得很难过、哦。可是我把很小很小的人物，就很小的配角，都写得这么刻骨铭心，每一个便当都收得很好。以天平一开始为了从岩村牺牲了自己，他后面还是有出来，都印象深刻。天啊！好，想要知道第二年的剧情到这边结束啦。好，如果喜欢这款游戏的朋友，希望大家会喜欢这款游戏实况跟之后上传的影片剪辑啊。虽然影片剪辑可能无法感受到大师之实况中的语气，但希望你们还是会喜欢想要知道这款游戏啊。好，就是这样子，我们期待第三年吧。